阿牛，有没有看到那个石头上面全部都是鱼哦？哇，柠檬，好多，石头都铺满了，没看到？快点换衣服去搞它！快点！飞文，快点，等一下鱼跑了。长炮好了，我2个小时后过来收。退潮了，我们现在开始收网。对，有货，挺多的呀。2条白线鱼，哇，好多。这怎么样？面包对吗？哦，一把，这10斤8斤吧。上岸了，我上岸解鱼。这里都有5、6斤吧。第2网没什么鱼啊，10来条，收工，回去煲粥吃。挑几条大的香煎，其他用来煮粥。我看这柠檬小啊，煮起粥来非常鲜甜。先把粥煮了先，煎鱼，撒点盐，就不会粘锅了。粥开了，我们再把鱼倒入，满一锅柠檬啊，煮它几分钟就可以吃了。鱼也煎好了，粥也好了。阿牛，开车了，来了。这个粥吃一下，暖胃。今天就吃清淡一点啊，我们太咸了，好久没吃过那么多柠檬放进去煮粥了。酥脆，连骨头都吃完。